落色明，唐老五色。山不在高，悠闲则明；水不在深，悠凉则宁。斯是落色，为我德行。苔痕上街绿，草色入帘青。淡桥有风如，往来无别丁。可以雕素琴，阅金经。无丝竹之乱耳，无暗毒之乐行。南阳朱阁楼，西蜀朱坟亭。孔子云：何乐之有？